我的午餐空间使用的是完全不用等，昨天订今天就拿到了。耶！现在是晚上10点，刚刚原本要录影的，但下雨，我就想说，那我休息一下，看等下雨停好了。 现在也没有要干嘛，现在就是刚睡醒。有没有看到后面有一张很大张的纸？全开的纸是我最近因为朋友开画画课，我已经很久没有上画画课了。然后第一堂上课的时候是上主题是点，然后画布大概是。 这么大张，这张我还没画完。他好像是上6堂课，那第一堂课是刚刚那一张的大小，第二堂课呢他就给我这么大张。第二堂课的主题是蒙德里安，其他上课同学已经上蛮久了，他们就比较速度很快，就是大概打个稿，然后自己知道要画什么就画上去了。<音> reference 是这张照片。那我会我啦，我自己的习惯，我还是会先打稿，所以我就。 打了一张稿，就是大概要的样子。那再从这个样子呢，去简化成蒙德里安的风格这样子。那就来陪我打稿吧。 后面这些就是等下要带出去的，然后这是长大后第一次去露营，希望会顺利，因为听说今天会下雨，所以不知道。然后我今天特别把我的指甲、手指甲、脚趾甲都卸掉，觉得要透气。然后今天我带的化妆品都是洗脸可以洗掉的，所以妆会蛮简单的，就是稍稍有气色这样子。那我们就出发吧。